大家好，我是原住民界的平井坚。好听吗？好听。我写的呢，有没有很飞许呢？我想要去日本发展哦，你们不要太想我。想我可以上 FB 网络了吗？你们会用网络吗？有不会的吗？我可以教你啊，但不见得有时间。我国际艺人。等下一首歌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我要新歌发表了。很久没有新歌了，最近很忙啦。又要唱歌，还要录专辑啊，最近还在拍电影啊。我不是主角，但是我还是故意装很忙刚好认识一群新的朋友，因为我太久没拍电影。你们还记得我是金马奖最佳新人吗？记得吗？记得。我退出影坛太久了，我怕你们忘记我。最近要演戏，我觉得也蛮好玩的，但是偏偏又是年底，我最忙的时候又要演戏。但是人很奇怪哦，在最忙的时候，总是就是不知道生命总会找到出口，很严重的事情。然后就这样，突然有灵感要写歌了。其实那时候是被一个那个刚认识的电影的监制作，他很机车我还没开始演戏，他就已经叫我写歌了。我就不知道我要演什么。本来他说好，就是说因为我唱歌嘛，然后你演音响公司的那个老板，我觉得还蛮适合的，应该很容易胜任的。然后真的要去演的时候要排戏，有没有？我就变机车行老板。差太多了吧？学音响跟音响公司老板跟汽车行有那么像吗？我那时候想说音响店，我就要走那种高级路线，还染头发应该可以卖那种高档的啊。就摩托车，就突然染头发变成叫小弟了，熏掉了这样。然后他说他想要一首很有老歌痛的那种味道的歌，可是说实在我也很少唱老歌，我的最老的歌就是蔡依林的《舞娘》而已，我没办法再写更老的，因为那个年代离我太远了。然后我就这样莫名写一首歌，然后写一写觉得还蛮好玩的这首歌。刚写好然后是跟朋友聊天，最近很多应酬，不知道我的朋友中间发生很多事情，就很喜欢找我去聊天，然后绝对只是妈子港，还有反正都原住民界的，不用想太好。本来我也想要找那个什么，像是他的英文名字我记得，可是中文名字好难记的，那个。Hebe 叫什么田馥甄哦，我很想找他聊天至少他不会酒醉吧？我不晓得啦，类似就最近开始写歌给很多人，因为说中文作品其实也不少，只是我选择唱母语而已。然后很久没写中文歌，我就写了一首蛮好笑的，可是我歌词记不太得哦。可能喝太多了，这首歌叫做《酒醉的小姑娘》。你们醉一下，可能没有那么好听然后我本来想要唱这首歌，然后我的工作人员呢，他说你一定要带入那个圣诞节的气氛，是酒醉的小姑娘跟圣诞节很难扯在一起于是他送我了一个，他说有办法跟圣诞节结合的一首歌。你名字怎么叫？我跟你讲，还是当做我醉了嘛，好不好？唱这个好难唱，头会掉下来，这样我看不到歌词。好好唱哦。好。唱不好，你们自己回家剪接。
好难哦，它一直掉下来，真的很像酒醉。我说亲爱的姑娘，为何你独自在这感伤？野花凉，风正凉，吹动你那家乡的衣裳。不是望着那远方，伴着一杯惆怅的惆怅，微笑也是感伤，沉默又像呢喃，以为酒醉的小姑娘，可爱的小姑娘，这座城市正在说晚安。那遥远的故乡，也都会有同样的月光。只要心中不迷茫，不要忘了歌唱的歌唱，唱着彩虹阳光，唱着随风云淡，唱着故乡的那路湾。好，接下来就酒醉了。那路湾，回家的路是那路湾，青草星光瞬间渐平淡轻唱，我心感伤，回头望。初中对对的地方，看着我们成长，也看着时间延长，回忆浓浓淡淡。我可爱的姑娘，在这城市正在说晚安。那遥远的故乡，也都会有同样的月光。只要心中不迷茫，不要忘了歌唱的歌唱，唱着彩虹阳光，唱着微波稻香，唱着故乡的那路湾，那路湾，那路湾，那路湾。谢谢。